二号查杀。因为我已经下定决心，就是我今天如果拿到预言家，我一定会往WePlay玩家身上。你们不要觉得，喂，怎么可能查WePlay玩家 ？No， 我一点容忍度都没有，因为我会觉得他们这些玩家就是一定恨不得碾死我们这些线上艺人。你们不要这样，我天哪，我天哪，你们不要觉得我人很好，我一点人都不好，因为有时候人家来宣传就会觉得好，宣传给他多讲一点。在我们的干嘛给他控架？二号查杀，那我跟你讲哦，他要不就狼王小狼，所以底下你们看到应该是八九不离十，我们就是对跳的，让你有个表现，跟我看跳也很精彩，好不好？你早走也 OK， 早走也 OK。我跟你讲，如果他们笨到真的要派一个另外一只狼上来救他的话，因为他一定不是二零七四嘛，我没死。如果他真的狼队要笨到派另外一只狼来救你的话，那就两狼罗送给我看，好不好？两罗送给我看 ，OK。加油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。原来是这种形容词。我要谁？谁跳的？我要谁？一号来接旨。李白玉一金水。为什么你们刚刚发现我从到尾都没有在看一号牌吗？你人生变了。因为他是我的金水，我完全不会去看他。